行啊，你看一个脸就在这边，我抛的时候就很恶心。我还有牙齿。我的也有啊，我的是厚道的。哦，我想中间那个那三个那个螺丝一敲开之后，就可以看到内脏了，是吧？内脏、骨骼内、头颅内。尼尔。这个斜坡。他被我说麻了，阿超在打，啊、然后他们自己被麻了。哦！我看拔刀失败。这个地方是我唯一能单挑赢钢龙的位置。我尾巴好硬哦！尾巴我来乱抓。蚊子我处理掉了，不要怕。他刚是尾巴没东西甩吗？对。跑一跑跌倒。可以准备抓了，哇哦！陷阱组的，哎，怎么有一把侧甲在蚊子身上？笑死！陷阱，陷阱组了，在放陷阱了，他跑走了，陷阱，可怜呐，他给我断了，没事。他现在很困惑。飞多久？要飞多久？来，没有，他丢东西过来。哎、欸，没有，哎、欸，没有、啊，还要再低一点。东西没了。不是哦，那现在真的可以了啦。我断他，没了吧？都没陷阱了吧？解超应该也没有陷阱了。我还有，只是地洞啊，地洞的时间比较久。闪他！闪光，跟他闪光。啊，我没有闪光、啊。咻！去。神轰龙！他的尾巴好硬哦，动不了。戳那么久都没有断，陷阱主要在拿陷阱，陷阱都被骗光了。哎，谁知道他要低于10%，刚刚11%、欸，我也能抓的好吗？他非常的要求这个一趴、啊，上次也是10%说能抓，就是10%多一点点，打100滴血还是10%就能抓。
黑轰，他在爆船家吧？他在睡觉。哦，他起来了。黑轰的足迹真的好多、哦，一路捡过来好爽哦。他要往下面一层走。往一号对，往睡龙登场的地方走。到了，到了。很吐。哎呦，顺便打到你，顺便闪他。有我软了。哎、欸，哦，你拖两次了。嗯。好险，我没抢。想抢啊！想。超级想。为什么刚刚又看到一只闪光？另外一只爆啦，有两只啊。哈哈。我记得那只还蛮高的。我的长枪往上戳戳得到。哦、oh. ，大科隆之类。睡一点，一点点，这样才一点点。现在是第一阶而已啊。不是我认识的江江，我认识的江江是第一次哈欠就三阶。屁嘞！直接没有过程。现在只是打哈欠，但是还没有昏。先有鸡跟先有蛋吗？先有睡还是先打哈欠？啊？听不懂。哎、欸，他就这样倒了。哇！我尖锐死他，好，干得好，尖锐死，他起身也很快呢。他是飞起来啊？没有，我看是，
我看是 OK 的。我看他是弹太高了。嗯，他睡着了吗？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。睡着了吗？骷髅了哎、欸。看不到骷髅，又坏掉了是不是？对啊，我也看不到哎、欸，明明捡那么多。哎、欸，他回血回到骷髅没了。先抓再打，啊打再打。哎、欸，没有啊，哎、欸，没有，我只是说骷髅没了啊。对啊，我的那个都满的，可是我完全看不到哎、欸。对啊，我也是哎、欸，又坏掉了是不是？又坏了，坏车嘞！奈龙珠三呢、欸？有奈将算，将算还红莲暴鳞更新，最大，大一点点吧。一点点。还有第二插线了，第二插线了。那个还有几次？还有几次啊？好像还有两次吧。啊？对啊，还有两次。好。什么35分钟？我拿到一个4个奖励的35分钟狩猎黄鹿恐包加一只熊，熊爪应该很快。黄鹿，猫的生命模式，猫的生命保险。算一下任务。好。被江江传染了，大和钱，你这个病毒大原子传染给我。我说一下哦，我在登记题，谢谢。
面接任务。我马上好，我的老婆在挥手啊，跟他挥完一下。啊，挥完了，挥完了。哇、wow ！又被丢。嗨，三个。又被丢了。哎呦，三个都在同一个地方。暴灵飞进去了，北七哦。哎、欸，红莲小金，黑红大金。哎呦，我好像都是我有的哦。黑红大金我有了，红莲小金。红莲呢？红莲我还没。两只相反啊，我要的跟他们相反，我不打你。哎、欸，我也相反啊。走、啊，我们两个跳吧，柯基，我们开下一场。啊。哎。要先打哪一只？啊？不知道哎、欸。打。打暴灵喽。哎、欸，他飞。嗯。他飞去。还是先去找仓火，他们比较近。走啊。哎、欸，有黑红，黑红，黑红比较近。他飞到钢龙窝了。黑红，黑红，黑红。那就打黑红吧。在洛斯区。哇，这边。哎、欸，仓火来了。解操嘞！啊，拿的。哇！学长好帅。这两个谁比较老啊？好像是仓火比较老。啊，真假的？你要撞什么啊？杆子啊，对不起。哎、欸，我怎么不撞？我手上没有东西，我刚才发现。哎、欸，我站在那边被他撞，我就呆在那边看着你。我说，我刚刚明拿了装火石，怎么不见了？哎呦！直接砸不说了。爆弹有爆弹，我看到爆弹了。妈！洛斯还有一颗红莲来，红莲真的小。两个被暴灵撞是怎样？
OK。哎、欸，我被呛房了。啊，没了，谢谢。叫到一半。霸王硬上弓，我的挑战者怎么没了？就是要狂野。对他，他眼睛是黄色的，可是地图上是红色的。他好像醒来没有直接吼的话，就不算挑战者。我之前是这样子。你看他快倒了，他又不倒了。哦、有挑战者了、欸，对，他的眼睛变回红色。可抓，可抓，可抓！我在用尖锐石，可抓！我在找机会，我在找机会。哎！哎，我没有补完。啊！哎！隔壁。在隔壁而已。在 B 栋。我还有一个落石。然后我就走了。我把陷阱拔掉了。就是你身上还是不有陷阱，烂设计，烂设计。后面有一颗落石可以用。巧克力猫，秦灭族的随身食物，被撞哦！要不要拉近一点？噔噔噔噔！啊啊！他刚刚往那一面墙走了。十口啊！天啊！这前面除了随身食物，我起码吃了十口哎、欸！啊，好赚哦、喔！他，我牵制他，地方太哇，他太中间了。我在靠墙啊，那一面不知道有没有机会？太远了。呜、三七。哎、欸，马上回头撞！不要啦，不要啦！啊，抱歉，我差点摔滑鼠哎、欸！嗨，哎呦，
我抓住暴鳞了，拿枪火中他。哒哒啦！哎、欸，怎么是抓你？暴鳞不会动了。哎呀，暴鳞动了！我撞啊！哎呦呦！哎，撞空气可是撞到了。避开这个空气撞。接过，我以为你会勾的转上去。我想啊，我每次都是在吼的时候马上去气啊。我能暴龙的掉落在哪里都看不到。在这边打哦，我个刀子下去，我在这里打架，啊，残火跑了。疯狂往那边！这个傻！再跨一下炮击，真的是蛮舒服的。哎、欸，他死了。好。好好好。回资了。搞他！哎、欸，我没陷阱哦。嗯。我还有地洞。哎、欸，找不到我哎、欸，我笨。哇！他转天骑着猛牛龙撞他了。你撞给我看啊！抓不到，哎、欸，太高了，太高了，太高了，神奇，啊，好炸着。